理想 L7这个玩意儿在纯电续航上面它虚标，还测个毛啊！月月被骂，年年被骂，但是它的销量始终是第一，它就是理想 L7。老样子，今天呢去测它的纯电续航以及它的辅助驾驶能力。废话不多说 ，Let's go！ 兄弟们，现在呢已经把这辆理想 L7的电量充到了98%了，然后它现在的纯电续航是171公里。另外 Kimi 呢已经把它这个小计里程全部清零了，也把它的这个强制纯电模式给打开了。那么今天呢就要来测一测这辆拥有着42.8度电池的理想 L7在纯电模式下它能跑多少公里？那么在市区通勤代步呢它是否够用？那么就随着 Kimi 来一探究竟吧。Hello， 兄弟们，我是 Kimi， 我现在呢已经把这辆理想的 L7开在高速上面了。其实呢，我已经开了90多公里了。这90多公里我用的都是纯电模式在行驶。先来说一下整体感受吧，就是这个沙发是真的软，它真的能叫做沙发，你们知道吗？但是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什么？这辆理想 L7的座椅按摩它无法调节，一个是座椅按摩的力度它无法调整，还有一个呢是座椅按摩的方式它也没有办法调整。这个对于大沙发的称号来说，我感觉在这方面它是减分的。另外有一点要说明的是，我开的这辆呢是理想的 L7 Pro 版本，它是带空气悬架的，然后它呢已经升级到了魔毯 2.0 的这个悬架。很多人都说理想的空气悬架坐起来真的就感觉像开船一样，其实还好，并没有说像咚咚咚它的回弹特别多的这种感觉。在高速上面时速过了120以后，它的这个悬架呢会降低2厘米，这样呢能够提升车身的稳定性以及它整体的一个风阻系数。那当然了，兄弟们，这套悬架它并不是完美的，它有优点，当然也有缺点。缺点是什么呢？就是它在60码、50码的样子，在过那种大曲弯道的时候，这个悬架的支撑性是完全不足的，甚至在车内你能明显的感觉到车子是有一个非常大的侧倾的。那么在这方面呢，其实也能理解，为什么呢？因为理想它把整体的一个调教是作为一个舒适取向的。如果说你要保持在过弯上面有姿态，那么它这个悬架一定不能做到非常极致的舒适。所以在这方面呢，它一定是有一个取舍的。对于奶爸来说，你载着一个家庭外出去游玩，那你在过弯的时候就要适当的去放低速度，去减少这种过弯的侧倾。另外呢，理想它真的是一个非常会做表面功夫的一个车企，它在门板啊，然后包括你肉眼所见的能够摸得到的地方，它用的都是软包的材质。像现在我开的这辆理想 L7 呢，它里面的内饰是爱马仕橙，这个颜色说真的我非常的喜欢，看上去非常的高调和奢华。那么当然我这辆是 Pro 的版本，所以说它在中间呢是没有配备那个大彩电的，对，也是没有冰箱的。但是有一说一啊，在 Kimi 开下来呢，其实这个版本呢是完全够了。另外呢 Kimi 再来讲一下理想这套 NOA 辅助驾驶一个感受吧。首先呢，我要跟未来的车主说一声抱歉，我之前评测 ET57的那套 NOP 辅助驾驶的时候，我说未来的这套辅助驾驶在变道逻辑方面真的是非常的不积极。但是直到我开到了理想 L7的这套 NOA 的辅助驾驶以后，我才发现它的变道超车才是真正的不积极。我开了30公里左右的样子，这一套辅助驾驶系统它没有进行过一次超车，没有进行过一次变道，兄弟们，直到后面我把车速拉到了120以后，它才会比如说前面有一辆100码的车子才会进行往右边超车。那么当然，如果你以奶爸车这么一个定位去理解理想的 L789，那其实呢你就能理解了，因为本身它就是一个家庭出行用车，所以说它对于变道超车方面这一块它不会积极，它呢可能是想尽量的减少变道，减少车内人员的一个摇晃的动作。话说回来啊，理想的这套辅助驾驶系统呢，在你手动打灯变道以及 NOA 辅助驾驶主动变道的时候，它整体的一个变道的幅度非常的棒。如果说未来的那套 NOP 辅助驾驶在变道的时候还有轻微的一点点小摇晃，那么它的体感真的是非常的棒，基本能做到一个无感变道。另外呢，这套 NOA 辅助驾驶它并不是完美的，相比于蔚来甚至是极氪，它的高精地图有非常多的断点，比如说我在前方1公里就要下匝道了，它极有可能在你下
下匝道前500米的时候就降级为 LKA 的这个车道保持了，而且次数非常的多。但是呢，在高速上面呢，这个问题就会好一点，在城市的高架路面，这个问题就会非常的频发。另外呢，在国道的时候，我开启 LKA 车道保持的时候呢，发生了一个比较危险的事情，就是在过弯的时候，前面的线突然没有了，然后理想的车道保持呢，突然就失效了。在我的介入以后呢，车身才保持稳定。所以说呢，理想的这套车道保持，在你没有虚实线的情况下，并且在过弯的时候，各位兄弟们一定要提前手动接管，不然真的很危险。另外还有一点值得跟大家提一下的呢，就是理想的这套 HUD。虽然理想的 HUD 呢，它不是 AR HUD， 但是它的显示细腻程度以及它显示的内容丰富程度都非常的不错。像左侧这一块呢，它显示的是地图；中间这一块呢，显示的是高精地图；右边那一侧呢，是显示你所有的驾驶信息。另外，理想 L7 Pro 版的这个 HUD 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点是什么呢？就是 HUD 上面的这个高精地图的显示细腻程度要比你中控大屏上面的这个高精地图显示的要更加的精细，能够完全的显示桩桶、车辆、自行车以及正常行走的人类。另外，刚刚我也尝试了用纯燃油的模式，有一个明显的感觉，就是增程器发动的时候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介入的感觉，就是你车辆会有个明显的震动。然后呢，当我用这个纯燃油模式去行驶的时候呢，我再踩下这个油门，会明显的感觉到这辆车子非常的热。所以说呢 Kimi 呢不建议各位用纯燃油模式去行驶，尽量用混动的模式。然后在纯电模式下呢，这辆理想 L7 它的动力响应也是非常的快的，包括在100码以后你去踩电门，它还是有源源不断的动力。另外，我到现在为止已经开了151.9公里了，它的这个驱动电耗呢是在17.9。那么以现在来看，它的电耗表现在高速上面还不错。最终它在纯电模式下能跑多少公里，让我们来期待一下。Say bye bye， 夕阳下的操场。Say bye bye， 小路上的涂鸦。Say bye bye， 靠本主的围墙。Say bye bye， 公车站的人潮。兄弟们，现在呢我已经跑完理想 L7 的整体的纯电续航了，不是因为 Kimi 把它跑趴下了，而是理想 L7 它在纯电续航上面虚标啊，兄弟们，这还测个毛啊！给大家看一下啊。现在呢，我已经跑了163.7公里了。那么距离我们刚刚出发的话呢，纯电续航还剩下171公里。那么再来看一下，它在上面剩余续航，纯电还有25公里可以跑。那么现在的电耗呢是17.5。按照这么来算的话，它再跑个17公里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那么再跑17公里的话，它至少能跑180公里。那有一说一啊，兄弟们，理想 L7 呢是我唯一一个测到现在在 WLTC 工况下唯一反向虚标的。我真的是越跑越不对劲，兄弟们。所以说呢，理想 L7 这辆车子呢，平时你在上下班代步来回在20-30公里的话，那么你1周之内都不需要去充电补能。另外有一点值得要提的是什么？就是今天差不多80%的路段都是在高速上面，速度没有降低到100以下过。那么另外的20%呢是在城市的快速路。那屏幕前的观众们呢，你们觉得它的续航表现如何呢？打在公屏上。那么接下来想要看 Kimi 测什么样的车型，评论最多的下期开测。那么今天的这期视频就到这边了，兄弟们，拜拜。